妈妈，咱的新厝是要搬去倒位啊？幸福路，很幸福的幸福哦。什么是幸福？我是林淑琪，1975年4月5日在台湾出生，在幸福路上长大。小琪呀、啊，你是大日子出世的呢，将来有出头喽。是逼我，我不想变得跟你一样。梅啊，啊，你相信是什么？你的人生哦就会是什么。要用新的眼睛看事情。突然之间，我想起了我那个很久之前的梦想。是一首歌，有泪水的温度。哎。我本来是希望你后边会当幸福尔。我祝你幸福，无论你在何时。我好想回家。小琪，心肝宝贝，来，回来去咱家。